阿池，今日那人是谁啊？一个故人。你预备瞒我一辈子吗？圣衣叫少主。嗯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怎么知道的？重要吗？你既许诺我荣辱与共，却又对我百般隐瞒，阿池，你可是信不过我。我本是圣衣教中人，入宫也是为了培植势力。圣衣教内分工明确，有日月星辰四部，今日前来之人名叫燕逸瑶，乃是月部使者，而本座则是辰部使者。那他既为月部使者，又为何要来杀你？他并不是想要杀本座。数日前月部下属月三给陈乙下了阴毒的药，导致二人起了冲突。其后本座得知此事，便命陈甲将月三斩杀。那圣衣教内这么多人，为何要你进宫？日月星辰各司其职，日为明，掌管酒楼钱庄等明面生意，月为暗，掌管赌场花楼等勾当。星有漫天之众，乃是圣衣教的专属杀手，而陈部则是主刺探情报等事务，本座乃陈部使者。你说本座不去，谁去呢？阿侄，这么多年吃了很多苦吧？傻丫头。主子。何事？月三乃是属下所杀，所以属下甘愿回教中领罪。怎么，本座看起来这么怂包，连自己的人都护不住？主子英明神武，自然可以，但是天山雪莲将开，属下不愿您在此时为了其他事情分心。况且月使又是个不择手段的，若是他拿不到人在雪莲上做手脚，那属下便追悔莫及了。那天山雪莲三十年一开，花期只有三日，乃是凤栖指解毒最关键的药引。天山雪莲跟本座的属下哪个都不能少，没事就别在这儿碍眼，滚吧。是，属下告退。怎么，用完本座就想走？阿侄若是不嫌腿麻，那我便继续坐着。感受到怀中丫头痴迷的目光，凤栖指唇角缓缓地挑起一抹笑意来。本座脸上有花吗？嗯，没华，但是有瘾。没羞没臊的小丫头。有羞有臊，有阿芷的豆腐吃吗？嗯，豆腐。嗯，便是这个豆腐。他这动作一出，凤七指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他的身子先是一僵，继而若无其事地点头道：“原来是这样。”见凤七指竟然反应这么平淡，谢颖婉顿觉得无趣。窝在他的怀中，一双手不安分地在他胸前画着圈圈。可是这样，流氓。阿池。何事？宁王此事可有解法？你想救他，给本座一个理由。我觉得他是被冤枉的。就这样？不只是这样，阿池，你可有想过以后吗？什么意思？一朝天子一朝臣，你如今虽说是位高权重，可皇帝总会老的，新君也总会上位，届时你现下的权力便是新君的眼中钉，太子跋扈，他若为新君，天下如何尚且不知，但我们肯定没有好下场，所以我们能选择之人就只有宁王，只这一点便足以让我们保他，不是吗？是谁教你说这些话的？还需要旁人教吗？阿侄，我又不是三岁的孩童，还是有脑子的。好，本座应你。